说实话，平民排位武器大多数都需要觉醒手感才会更好。而这次我特地入手了王姬音效卡装备，上完这局战争风云觉醒。说真的，一开始我以为这是一把连发狙，就一直没跟过这把武器。这把武器自带的音效以及王姬音效卡简直绝搭，因为是最近武器转盘的原因，所以以前的很多平民武器都没有体验过，所以后面会多出一些平民狙击。好了，回到游戏，说真的，现在副武器都出音效卡了，那以后近战和手雷是不是也有？但是我认为这个王姬的音效卡手感真的好，大家都知道音效卡会改变手感。到 B 点集合。我说怎么避空了队友回家里去呢？原来是掉包了。这把狙击给我的感觉就是很准又很飘的感觉。这局我选择来中路排点，毕竟对面没有太多的狙击手，所以还是有机会的。就下一道99去，直接去 B， 没打一个，没打厕所的，99掉，99掉，直接去 B。直接下巴 ，A 大的 A 大一个。注意，这局还是有人会爆点的，但是很多人会因为这种爆点气急败坏。为什么这么说？看到后面就知道了。A 大凉亭 ，A 大凉亭。第二局换位置去98架狙击，这时候我还是第一时间拉掩体的。连接。注意，98还有一个枪线，所以我们丢燃烧瓶转位置，对面会说我一枪没，然后抓的先转点，跟上队友节奏。连接去了一个，掉了，去打 A， 去打 A。烟雾弹发射，丢个雷吧。这个时候就要注意98位置的人了，毕竟我们确定位置的。这个狙击和轻狙一样会打半血，但是挺重的，所以它属于重狙吗？打死的蛋。98位置的高闪是一定要丢的，配合队友的位置。手雷投掷，丢个雷吧。手雷发射。打掉2楼的，马上到对面家里空位包回防的，注意掩体位置。98口50。到 C 市。打死的蛋。于是这局开始换边以后，就开始变成保卫前顶潜伏卡加模式了。因为这个赛季只有1个多月，所以最近我都是经常玩单挑，跟兄弟们转盘整音效卡。对的。道理。哦吼！这局没人看 A 包，我就来看吧。对面喜欢打 A， 队友 B 包前顶比较快，我还没架狙击就开始掉人了。说实话，真的有点吃力。这99了，还有99。两手。发现砸匪。去 A 吧，兄弟，下中就好了。开始掉包以后，这哥们全程不关麦，都在爆点后面才发现是传奇晋级赛。结果因为一直爆点指挥，就让一些拿不到击杀的人感到厌烦。不要叫什么谁？什么实力这个乱叫？发现妖怪。关你什么段位啊？他妈枪射杀他妈有用吗？丢个雷吧。那你几分啊？你几个人啊？闪光弹。剩余他妈的！伤害1点是不打的。于是下局对面就开始玩一波前顶了 A 包，真的好打，因为看的人一直前顶。于是这局有意思的就来了，我们先迅速到 A 包去。炸弹在 A 掉。
去后路帮队友啊！等等，队友还在看中路和家里进步搜点的，如果来的话就获胜了。哦吼，于是这局我来98位置，发现对面想来98，结果看到我狙击，马上后退了。丢个雷吧！最后还想问一句，你们觉得是不开麦难受一点，还是全程开麦指挥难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觉得如果是晋级赛的话，就需要指挥，管别人怎么说；如果是加分局的话，自己多打几个人，爆点随意一点就行。东家，9-9的。